Hello，各位，欢迎来到新一期的视频。今天我们要开箱这款泰讯的颈部支架 Smartphone Magnetic Neck Holder， 就是它可以支持苹果的磁吸生态，可以把 iPhone 支在上面，就可以拍出第一人称的效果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来开箱体验一下它的效果到底如何。打开包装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它有本体，好像是分体式的，是这种分体式的结构，这样可以很轻易的扣上。对，这样就可以扣上，挺方便。如果把它取掉，怎么把它取下来？是要按压吗？这里有个按钮，应该是按这里就可以取下来。还有一个配绳儿，这个应该是给没有磁吸功能的手机使用的。最后一个就是贴纸，把这些都拿到一边，先不需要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本体，接着我们拿出 iPhone 15 Pro Max 256G 钛金属原色版，然后呢，它具体的使用方式，因为它是磁吸嘛，你看这里有个磁铁，这个螺丝都被吸上去了，这样吸上，对，很强劲，还是很紧靠的，很牢靠。开箱就到此结束，我们接着直接去户外测试一下实际的效果吧。看起来很好看。